房间内给人的感觉非常的温暖，而庭院外则是冰天雪地。欢迎我们3前在的老鼠动物栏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不知地改出的老班长。这个地图大家是不是既熟悉又陌生？它就是共研府里面的经典之家地图。跟之前万圣节的雪夜古堡一样，这次经典之家的改变也是为了配合圣诞节。这期视频老班长就带大家好好逛一逛，顺便也看一下新猫图池又有了什么新的改变。首先肯定是1、2技能的图标终于做好了哦。我们去把炸药堆点了。多放几个投掷道具在火箭旁边。小太妃来了，一个普攻，不要抓起来，我们守一下这个火箭。倒下，炸药炸了。我们再去把太妃抓回来。走礼。大家也可以欣赏一下这些圣诞装饰啊！发现一只小杰瑞，这个喵喵叫也有自己的音效了。再带大家看一下庭院。房间内给人的感觉非常的温暖，而庭院外则是冰天雪地，这种反差还是挺有意思的。这个喵喵叫还是没变，如果先按了技能，那么你就不能移动了，老鼠就可以有针对性的进行躲避。敌方老鼠被救下。大家可以看见啊，满血的杰瑞直接被吼死了，最皮的就属他了，那你秒飞吧。好了，还是2只老鼠，那现在老班长就带着大家好好欣赏一下这些圣诞场景。阁楼，楼梯间。然后这是厨房，我们再看一下卧室，顺便把这个剑飞打了。敌方一命走3个奶酪。我们再去餐厅看一下。4个奶酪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班长呢，记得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哦，爱你们，么么哒。